然后呢，今天给大家介绍《华尔街日报》的一篇东西。他把那个高铁的事儿呢又给拎出来了，他呢举了很多详实的数据，现在证明这个高铁它已经变成了经济的吸血鬼，因为在这里边海量的投资它挤占了人们关于福利呀、关于教育呀、包括关于其他交通方面发展的那些空间，包括把高科技，昨天给大家介绍石破茂，人家拿出几百亿美金专门奖励高科技，中国那全都干了高铁了。问题高铁它不能运货，大家应该知道啊，它只能运人。中国有那么多人要运吗？都坐得起高铁吗？